哎，台长好，弟子给您请安了。好，谢谢。嗯我们自己让我们自己背，麻烦台长给我们看两个图腾。一个是65年女的，属蛇的，请你看一下她身上有没有灵性，身体情况怎么样65年属蛇的。对啊，女的腰不好，腰椎不好。腰椎不好是吧？哎，肠胃也不好。身上有一个灵性，对一个小孩。一个小孩是吧？需要多少张小房子啊？他经常有那个肠胃啊有呕吐感觉。哦，就是肠胃不舒服之后造成有呕吐的感觉，你要叫他多念经呢，把这个孩子要把他念掉。好的，还需要多少张小房子啊56张。？56张。他经常会咳嗽，这个是不是跟小孩的有关系啊？看看，对啊，就是啊。哦，咳嗽咳到后来就有呕吐物出来了呀。是这样。所以就是那个孩子在搞他呀，你要把这孩子念掉，他就没有牵挂了嘛。现在他有这个欠人家的情啊。好的。你看他的业障比例是多少几几年属什么？65年属蛇的女的。业障比例不是很高，25啊。25。麻烦台长再帮我看一个69年的男的属猴的。你刚才那个人，你叫他多喝水啊，他喝水喝的太少了。好的，叫他多喝水。